環球大戰線深入世界最前線，全球各地觀眾朋友，大家好，我是葉思敏，我們歡迎清華大學講座教授張延廷張將軍。思敏好，大家好。時事評論員王尚志尚志哥。思敏好，觀眾大家好。好，還有資深媒體人彭華幹幹哥。思敏好，大家好。好，觀眾朋友，今天節目一開始，我們趕快持續的，今天要來關注在解放軍的這一場在台灣周邊的圍台的演習。今天的火線話題3個問題會特別請來賓來做回答。今天的演習進入到正式的第2天了，實彈演習，我們趕快來看到解放軍的正義使命2025突襲登場。這個時候，包括了其他的周邊國家，不管是日本、菲律賓也抱團有所動作了，還有美國的航母也開始往前推進。解放軍這一次的演習是單純的演習，還是台海正在進入人啟動的倒數呢？今天會請張延廷張將軍來幫我們做分析。第二件事情，今天也會來看到是海警2號的海報亮相，大陸會不會真的動手攔截住運台的軍援，封鎖台灣生命線呢？這是第2個問題。最後的問題是針對這一場軍演，川普說啊，他不擔心，但是確實沒有被習近平知會過，美國是在降溫，還是對台海風險已經過度的樂觀了呢？今天就這些議題會帶光朋友一起的來做關心。趕快來關心到的是，在解放軍東部戰區12月29日突襲式的宣布對台的軍演之後，可以說是沒有暖身，被視為是不是一次冷啟動的一個實戰預演。央視微博最新釋出了一個畫面，是無人機視角，我們要請導播來一起帶我們看最新畫面。無人機視角俯瞰台北101的一場10秒的畫面。30日更是再次公布北部海域的遠程火力實彈的射擊，而且他這樣說，這一場實彈射擊，他說是全部都命中的。東部戰區發言人也這樣子回答，他說這一次的這個演習是有達成預期的效果的。隨後國軍是立刻表示，隨即啟動了立即備戰的操演來做應對。那麼我們也看到說，這個當中特別被指明是不是冷啟動？什麼叫冷啟動？也根據 CSIS 這邊特別做定義，指的是快速的備戰轉換，會將這些部隊的一些集資啊、物資啊、調動跟這一些通信異常的戰前的一些徵兆壓縮到最低，在對手還沒有反應之前，就瞬間的趕快去做臨戰的部署，這叫所謂的冷啟動。那麼另外一方面，我們剛剛也講了嘛，在其他的國家在中國大陸這場軍演之後，也立刻有所動作了。首先，我們要來看到，包括了美國的航母跟日本、菲律賓同時做了一些動作。先來看到林肯號，目前呢是已經發現在西太平洋這邊活動，並且在22號這一天是正式進入到了菲律賓海跟台灣的東南方。另外2艘來自於這個美國的，還包括了華盛頓號，還有4萬噸級的波里里號2棲突擊艦，也是駐守在日本的周邊的海域。好，包括了其他第一島鏈的國家，像是日本、菲律賓。現在看到解放軍針對於南海還有東海的雙線壓力，最快他們也擬定宣布，在明年的1月份會簽署物品勞務相互提供協定，意思就是說，未來日本的自衛隊跟菲律賓的武裝部隊可以一起做聯合的戰力。節目一開始要特別請教將軍怎麼看了？針對中國大陸今天的這一場軍演，算是預演冷啟動的突襲嗎？如果真的發生了所謂的冷啟動，台灣能夠及時反應嗎？將軍怎麼看？我認為，與其說是冷啟動，不如說中國大陸是在這個遠戰速勝、快打決勝。那怎麼？他是希望能夠速戰速決。所以，應該是講到他現在對平戰結合、平戰轉換。還有的就是我們所說到的戰訓合一，作戰跟訓練合在那邊。就比如作戰將來在台海用兵，他就在這邊訓練，變成戰訓合一。所以他要發展這個觸攔突擊啊，這個的可能性，將來用兵的模式大概這樣，讓產生奇襲的效果，讓這攻其不備。你攻其不備，他還沒有準備好，我就下手了。我認為他會讓對手猝不及防，所以他現在就經常的。就直接當天下達要演習，隔天就立刻實施。你看，換句話說，如果平常說大家要準備個1個禮拜、2個禮拜啊，甚至個把個月啊，這個前進到這個保障基地啊，這個軍隊的布防、軍艦的調動都要這些時間，不用直接下令，隔天就實施了。換句話說，在這一方面，它的這個轉換的動作非常的快。那我們台灣在這一方面有沒有辦法去及時因應呢？
我認為台灣在這一方面要加強的地方要很多。因為久了之後，憂患的意識，尤其我們台灣沒有憂患意識，這是最可怕的。憂患意識是心理素質，有沒有這方面？有沒有這種就是說決心？有沒有決心？我們台灣現在缺少的是決心。你看很多的政治人物、政客講話都不是決心，因為他們自己都沒有很實實在在、扎扎實實的去對建軍備戰。你看他現在，我們舉個例子，現在那個國軍的士兵缺5萬多人，所以士兵是這個編線比不到60%，50%幾而已。那這樣的話，基層都空的，最少基層要到達85%，那我們士兵的只有50%幾。差的標準太多，那你這樣的話怎麼去應變？基層空變成头重腳輕，腳其實很重要。為什麼？打仗打基層，上面是指揮、是管理、是計劃，你下面在執行作戰任務，這作戰任務缺。我认为这個問題非常嚴重。然後另外一個，我們有沒有辦法？因為時間非常短促，我們有沒有辦法在這邊短時間之內馬上把這個備戰達到那個定最高點？我認為我們可能時間不夠，我們可能變成緩步上升。緩步上升的話，可能還沒有辦法在時間上趕得上進度。這是我們一個非常大的火線接上了沒有？子彈上膛沒有？飛彈上架沒有？這個都非常重要。這個方面我們有沒有相應的準備？我們看相關的媒體這個方面的報道，好像還沒有準備好。另外，我們對情資的掌握如何？我們在這個中共宣布的前24小時、前12小時沒有得到任何訊息，沒有任何媒體報道，沒有任何媒體知道，全台灣2300萬人沒有一個人知道，所以我們對情資的掌握也有很大的問題。不然的話會知道，或者因為現在網絡媒體馬上即時就會說，馬上立刻散出來，中共準備要啟動演習了，結果沒有全台灣這個幾百家媒體沒有一個媒體知道，換句話說，我們竟然被這個中共弄得魂不知鬼不覺，變成這個狀況。那我認為這個非常危險，因為打仗打情報，如果情報的部件沒有發揮它最大的情報功能，沒有辦法掌握敵情，那你是在這個戰爭的迷霧中，沒有找到真正的目標，沒有戰略目標，那你怎麼樣去實施動員？那我認為這個問題非常的大。我們這一次可以看得出來，我們並沒有事先會掌握說中共即將在12月30號實施軍演，沒有。我們可以看各種媒體報道，完全不知道。所以這是國安高層非常危險的事情。再一個，我們來看，就是在現在我們這個國安單位有沒有說這些具體去面對這些缺兵的問題，要是有一些策略的行動？我們有沒有一個國安清單？我認為把國安清單輕重緩急列出來，比如說現在基建，我們現在的天然氣的存量只剩下12天，中共一實施海岸封鎖，我們14天馬上耗盡，因為打仗會大量消耗能源。那我們怎麼辦？那還有煤炭，還有石油呢？因為我們沒有多元能源，全部是晚上全部是火力發電，但是我們的基礎建設不夠，我們的這個戰鬥急需的備份量不足，所以這個問題也很大。所以它中國大陸不管是冷啟動或熱啟動，我們在這一方面似乎還沒有準備好。好，現在看起來台灣還是缺乏整體的這個備戰的憂患意識，包括整體的國安清單都還是需要重新的再整體的盤點一下。這一場軍演我們看到非常的緊張。那除了說這一場軍演現在看起來有這個實彈的射擊之外，我們也要看到一個最新消息，是來自於大陸的《環球時報》跟中國大陸海警局在30日，他們又在發布了另外一個叫做“惡猴”的海報。那畫面其實呢也非常的赤裸，就是做一個它包括它可以在畫面上看到的是海警的它的艦艇編隊跟直升機直接對台灣周邊實施這一種立體的封控。那這個海報畫面還特別做了一個 P 圖帶觀眾朋友來關心，就是它在台灣的東部描繪了一個中國的海警攔截了載有海馬斯的長榮的貨輪，直升機也就鎖降來登船。剛好這一幕，大家網友就在看說，是不是剛好對照11月份美國特種作戰小組他們當時在印度洋實際的登檢，攔截了大陸的貨輪運往伊朗的這一艘武器的零件。中國海警是不是仿效美軍做這樣子的一個動作？那這一次的軍演對於台灣的海空的補給線的威脅又有多大？幹哥又怎麼看？這個特別選在這個12月29號，也就是28號雙城論壇結束之後，他才對台灣做這樣的。但是這個舉措像張將軍講的，你猜都猜不到，你想也想不到。可是他現在的就是比以前，你會發現說
他現在更進一步了。他除了比以前的聯合利劍演習之外，他更加的縮小了包圍圈，而且有800架航班受到影響。那下一次是什麼？也就是說，我們在回想1941年的偷襲珍珠港的時候，因為那個時候完全沒有手機，沒有網絡，所以你要發動奇襲，只有保持無線電靜默。整個艦隊開了半個月，到了珍珠港面前的時候，沒有人知道。可是現在不是這樣子啊，現在是網絡那麼發達的時代啊，為什麼對於大陸的這個軍演，我們完全沒有人知道？我相信國防部也很驚訝，代表他們在訓練什麼時候我們可以從完全靜止的狀態達到第一線戰備的能量，而且我們可以馬上丟進去。所以大家認為這4年來的共機繞台那些訓練，你以為他們都是好像每天都是例行公事？不是，那都絕對不是例行公事了。然後現在最主要是我們看到這張海報，這張海報叫做2猴海報，它指的是什麼？它這個是由大陸的官方媒體機關報叫《環球時報》跟海警局共同發布的啊。共同發布什麼意思？就是說我隨時都有可能對台灣周邊的外海掌控，而且呢，對於可能發生在非戰時的情況之下，我們要登船檢查。這是很嚴重的事情。他已經畫出梗圖了，也就是一張 P 圖。P 圖裡面的內容是什麼？就是我們已經展示出你們台灣用長榮海運的貨輪，在今年跟去年2次自美國送回2批 M1 主力戰車。我可以把衛星照片給你看。除了這個 P 圖，還有一個衛星真實照片給你看的意思，就是說，他什麼時候進到台灣海峽，我都知道。我要不要去登船去登檢它而已。這個警訊非常大，為什麼？代表我知道他什麼時候會運來，而且我知道運的是什麼東西來。不僅僅是 M1 坦克我們攔得下來，而且你們最近多買了總共111套的 HIMARS 那種高級火箭彈，我通通可以攔得下來。大家要知道 HIMARS 就是我們在節目裡面講了多少次。在烏克蘭前線，它可以裝載 ATACMS 精準打擊陸軍戰術飛彈。在這種情況之下，如果說 HIMARS 也被你攔下來的話，那就代表說，你們台灣以後如果在灘頭的第一線是沒有東西可以對付共軍登陸的，因為海馬斯將是第一線的打擊武器。所以今天你看到這些梗圖跟 P 圖，你就可以知道我不是開玩笑。只要現在台灣的台獨勢力再繼續的發展下去的話，我就可以馬上在第一時間之內做出第一擊，這才是我們真正要擔心的。好，那另外一方面我們也來關心，那目前針對的這場演習，那美國的態度又是什麼呢？其實川普最新說了一個回應，他說他不太擔心習近平今天的動作，他說我和他的關係很良好，他確實沒有跟我提這件事情，但是我不相信他會真的這麼做，尤其呢他在這個地區演習已經20年了，他說沒有什麼好擔心的。上次哥怎麼解讀川普的態度？這次這個正義使命演習，大家都知道，那個政治外交的國際上的意義就是反台獨、反外國勢力介入。那這當然也有包括直指的，除了先前日本高市早苗之外，當然包括美國。但這場演習真的是空前的、逼近的、壓迫式的圍島的軍事演習，還有實彈。所以，相較於過去聯合利劍以來的部分，當然沒有錯，經常這個演習啊，但是這次意義不一樣。而且大家如果把過去聯合利劍演習先前圍島的區域，包括這一次，你就可以看到，我想大家在新聞上、網絡上這個地圖，真的圍一圈了呢，滴水不漏，怎麼辦呢？也就是說，中國大陸也不是亂演習，每一次都有所推進。好，那對川普有什麼樣的意義呢？當然，其實記者在詢問川普的時候，不是一個其他場合，是他跟納坦雅胡正在佛羅里達州那麼見面談完中東，特別跟以色列相關的情勢之後的記者會上，剛好發生這個事情，所以大家直接就問川普了。所以可以知道，川普雖然是一個臨時性的回答，但是不可能他是匆忙的，因為一定有所準備，然後包括他的白宮幕僚也都有。但是川普的這個態度，我想真的是在我們台灣執政黨哈，包括日本方面的這個高層應該都哭哦，抱枕頭哭哦。那是個什麼東西呢？我形容這個東西叫做強者的漠視。因為往往很多強者，你不要覺得他是關心一切東西，什麼東西都處心積慮的參與。
他就告訴你他跟習近平關係很好。面對這樣的事情，可能就幾乎要把台灣拿下來。一旦演習變成真的，他第一個告訴你的還是告訴你，習近平沒有跟我說，但是我跟他很好，而且他一開始就直接說他不擔心、不憂慮。但之後記者繼續追問這次演習的狀況的時候，他說難道對於未來沒有憂慮嗎？他還是說他不憂慮。你去看他新聞那個原文，他說他一點都 not worry 啊，就用一點都不擔心、不憂慮這個字眼。所以我這個就叫強者的漠視，強者欣賞強者。哎呦，你這個演習也確實蠻厲害的，那我就來好好的了解一下。為什麼這樣講哈？當然中國大陸這次有這個演習，它主要還是在測試。除了測試他們自己本身的軍演之外，也都知道有這個政治的意義，包括對亞洲周邊的國家，特別直指日本方面。而且這剛剛嘉文講到的這種冷啟動、臨時性的措手不及，這個措手不及不是台灣措手不及啊，這裡頭在台灣海峽周遭，包括經貿相關的所有的國家，甚至航空飛機都受到了影響。所以這測試的影響其實還是影響相當大的。但是測試包括美國啊。那你說美國為什麼看呢？其實要知道，每一次重大的軍事演習，對於印太的美軍來說都是非常重要。我不能說在旁邊拍手看好戲，因為他們才可以真正了解中國大陸一旦為了要打台灣，動員的戰術、戰績跟所有的這種戰略的新配置，像這次正義使命的部分的包圍方法就不太一樣。實彈演習也是第一次在台海周邊有這麼密集的實彈演習，所以這對於美國觀察中國大陸的軍力跟以後怎麼樣來，他們要打台灣，那怎麼樣，要不要打，跟怎麼來應對這件事情，坦白說，對於日本或美國來說，都是巨大的資料庫。對，我虽然說他們是樂見這個演習，但是每多一次演習，就對中國大陸解放軍了解一分。所以講，這背後也是川普的底氣，因為川普不是現在他要不要阻止講些政治話術，都是要演習之後，美軍也會做非常完整的分析，以後提交到五角大廈，讓川普了解到底中國在攻打台灣現在真正的實力是什麼。好，謝謝尚志哥。那我們休息一下，馬上回来。地缘政治、美中之爭、戰略價值、強權崛起。